建了以后，它也有规律的啊。什么？搞这个了出来重建了以后，它有它有规律的啊。这水就直接漏下去了。声，这个抛花盆有声，香，对，这怎么错？有腿的。他当我六九轮让换一枪我俩跑过，大肚子上我因为应该重100多。这个要是让走了中国党再回去。这能走。那个就是有一个那个，就是换完刀回那个平桥的，您这影像挺好。把那设了之后，就是我在这儿处进了，然后换刀之后，不大回来。
你现在公司是在哪？啊，新疆很多。这个机器没有，但是为啥我要上机器了？手工已经不挣钱了。说白了，现在这个一个人到时刚才挣的啊，一日是挣15块钱。去年咱们现在咋回事？你这个手工规模像我们做了10几年了啊，都是工人干的。人家现在新上来那些东西，以前我们咋做的？给你挣15块钱，我们工人给你连做再挣18块钱，人家15块钱就做的，我跟你说嘛，你知不知道道理？我还有没钱做，我说苦呢，没办法，这样子，以前嘛有工作。可以调速度啊，可以调的。这还有一档，没事还有。它那个最高的变速我最低能调到多少转？最高能调到？最低调个1000多。哦。
他现在这不是一个整体吗？太小了就不行，越大越好。我都不好意思给您演示了，您哪天再来一个。进学也没带多长进工作原理嘛。太感谢。那个有问题，应该是这个点，偏水有问题。跟哪儿有？有吹的地方。糊了是吧？分准应该再调一调。还有没知道的？你先改名行吗？啊。您把水不用打开。